骑车的，哇，哎呦，哎，喂，你耳朵聋了是吗？你给我道歉！大妈，别碰我！我碰你怎么了？你撞我，你给我道歉！别碰我！你干嘛？走走走，别碰我！我让你碰我，我让你碰我！神经病啊！走走走，别碰我！我要不看你是个女人，我他妈早抽你了！算了算了，别跟你一般见识，别跟你一般见识，哎，算了算了算了。 哎，走走走走走走走，从神经病啊！光爸爸啃滚，丢了个助听器就等于少了一只耳朵。妈妈怎么攒得下这钱？ 郑大呀，你知道你妈妈为你上学的事儿操碎了心了啊！她在外边干活多不容易啊！哦，哎哎，小孙啊，哎，快来！方老师，我太晚了。 我就接郑大回家。哎呀，你个大冷的，千万你赶紧，哎呀，进来暖和暖和。哎，我还要正要跟你说孩子的事儿呢。哦。